大家好，我是峰哥。2008年9月14日深夜，俄罗斯比尔姆国际机场上空，一架波音737客机正在缓缓降落。没想到，这时意外突然发生，在降落途中，飞机瞬间失控坠落下来，巨大的冲击力使飞机刚接触地面就炸裂开来，紧跟着燃起了熊熊大火。坠机现场极其惨烈，仿佛人间地狱，客机上的所有人无一幸免，全部死于这起空难。这到底是怎么回事？为什么一架飞机在降落的时候会突然坠毁？造成这起空难的原因又是什么？让我们跟随镜头一起探索被俄罗斯航空821号班机事故的真相。时间再次回到2008年9月14日这天，被俄罗斯航空821号班机从莫斯科起飞，前往中部城市比尔姆，飞机上共搭载88人。这架737型飞机已经服役15年以上，属于一台老年机了。在连续飞行三个小时以后，821班机即将抵达比尔姆机场。很快，驾驶员接到空管员指令，开始下降，准备进近。由于当时原定821号班机降落的跑道有一架飞机要起飞，所以他们需要在空中盘旋等待下降指令。此时天空下起了毛毛细雨，没多久他们得到下降许可。此时副驾驶员发现飞机有点往左偏移，所以他故意操纵飞机拉回正确的航道上。与此同时，空管员从雷达上发现821号班机正在持续上升，他急忙联系机组人员，得到消息的驾驶员这才将飞机下压开始下落。令空管员感到奇怪的是，飞机从下降开始就偏离航道，而且不管他怎么呼叫821号班机都得不到回应。没过多久，空管员就得到了飞机失控坠毁在比尔姆郊外的消息，消防员第一时间赶往事发地进行救援。来到现场以后，立马被眼前正在燃烧的飞机残骸所震惊到。遗憾的是，机上成员全部遇难。空难一发生，国际航空委员会立马派出调查组前往坠机现场调查事故原因。根据821号班机残骸的散落模式判断，飞机并没有空中解体，而是失控直接坠落地面。接着他们找到飞机黑匣子，送到法国读取数据，等待结果。期间调查小组兵分两路，一路负责在坠机现场寻找有用线索，而另一路则找到空管员。从空管员这了解到，当时821号班机曾出现过迷之操作，让它下降时它却在爬升，等好不容易下降了，飞机又开始偏离航道。接下来不管再怎么呼叫都没人回复。调查员得到这些线索以后更加一头雾水，但他们觉得飞机本身可能存在机械问题。于是调查员找出821号班机的维护记录，发现这架飞机曾对方向舵制动器进行过维修。众所周知，波音737型飞机的方向舵本身设计就有问题，之前就曾发生过因为制动器损坏致使方向舵锁死，导致飞机俯冲坠毁。于是根据这条线索，调查员开始检测821号班机的制动器残骸，结果显示并没有问题。接下来调查员又发现了一个线索，821号班机在出事前右引擎的推力比左引擎多出 20%， 这就会导致引擎动力输出失去原有的平衡。很明显，当一边引擎动力大于另一边时，就会使飞机出现偏航现象。为了解决这个问题，驾驶员需要手动将引擎油门错开，以达到合适的平衡点。虽然这个在操作上会有些麻烦，但不至于造成飞机坠毁。想到之前驾驶员的迷之操作，调查员还是决定查一查821号班机机组成员的背景资料。主驾驶员虽然拥有3900小时的飞行经验，但大部分飞行时间都是在驾驶图134型客机，这也就是说他对737型飞机并不是特别熟悉。毕竟这两种飞机本身就有不小差异。第一，图134型飞机必须四人驾驶，而737型客机只有两人，缺失了工程师跟导航员。第二，飞机引擎位置也有所不同，图134型引擎是在飞机后方，而当出现引擎推力不足时，只需要小幅度调整即可，而737引擎是悬挂在机翼两侧，当它出现引擎推力不平衡时，就需要驾驶员不断调整控制面，增大倾斜角维持平衡。副驾驶员也是同样问题，驾驶737型客机他们都属于新人。于是调查员开始着手翻看机组人员的训练记录，果然有了一个重大发现。主驾驶员于2006年考出737的飞行执照，但直到2007年末才驾驶737飞机执行任务。调查员有理由怀疑主驾驶员在操作737型飞机方面并不熟练，
并且还需要时刻控制引擎油门保持平衡。如果真是这样，那更容易出现操作失误。随着调查的进行，他们发现副驾驶员同样对737型飞机并没有那么熟悉，并且在推力不对称训练中表现较差。难道造成821号班机坠机原因是来自机组人员的操作问题吗？这个问题的答案，他们要从刚传回来的飞行记录数据上寻找。首先，他们将注意力放在引擎推力的参数上，结果显示，一开始飞机就开通了自动油门，所以并不需要人工介入。直到快要降落需要人工操作时，数据有了惊人的变化。这说明，当时副驾驶员根本不知道如何进行油门控制，并且在他一系列迷之操作下，意外将自动驾驶解除。由于左侧引擎动力小于右侧，所以飞机会向左倾斜爬升。这也就解释了之前821号班机为什么在下降时出现爬升情况。接着往下看，调查员有个惊人的发现，解除自动驾驶后，两名驾驶员曾有25秒没有进行过任何操作。只有一种解释，驾驶员并不知道飞机自动驾驶解除了。如果真是这样的话，那当时的飞机完全是在自由发挥啊。此时调查员在心中产生了一个疑问，驾驶舱里到底发生了什么？针对这个疑问，调查员开始仔细聆听驾驶舱录音。这一听直接让他们大跌眼镜，当副驾驶员让机长调整机翼高度时，机长竟然让他自己看着办，这机长也太草率了吧。接下来就是飞机自动油门解除以后，两侧引擎推力不一致，飞机往左偏航，于是副驾驶员便开始操作引擎油门，将飞机拉回正确航道。由于不熟悉，所以一番操作下来，导致自动驾驶意外解除，这让原定右转下降的飞机不断爬升，而且继续向左倾斜。就这样过了25秒，等收到空管员提醒以后，他们才发觉自动驾驶关闭了。于是副驾驶员开始慌张地操作飞机，可能太过紧张，他不断要求主驾驶员接手驾驶飞机。此时的主驾驶员也是一脸懵逼，在看了一眼姿态仪以后，直接将方向舵往左，飞机本来就往左偏，这不火上浇油吗？为什么会出现这种情况？调查员对此给出解释，原来主驾驶员之前驾驶的图134型飞机姿态仪是一种老式的，它跟现在新型姿态仪有明显不同，所以调查员怀疑事发时821号班机的主驾驶员慌乱中看错了倾斜方向，等飞机出现失速失控时已经无力回天。可是主驾驶员为什么飞到最后一刻才愿意接手飞机呢？之前全都是副驾驶在进行操作，根据录音中机组成员说话的声调，调查员将其绘制成一张情绪压力表，他们怀疑压力也可能造成驾驶员出现失误。结果显示，主驾驶员从一起飞就开始出现焦虑情况，面对副驾驶的询问，他语气中处处透露着不耐烦，这是什么原因？很快调查员得到一条重大线索，都说开车不喝酒，喝酒不开车。没错，821号班机的主驾驶员竟然喝酒开飞机。为了验证这一点，调查员反复聆听刚起飞时的机长广播，果然发现问题，他竟然连早上晚上都分不清，很明显大脑不清醒。为了找到机长醉驾的证据，调查员特意将机长的肌肉组织送往有关部门进行酒精测试，结果显示体内的确含有酒精成分。众所周知，人在醉酒状态下，不管是反应还是判断能力都会相对减弱，这就造成他在接手飞机时一脸懵逼。事情发展到这，调查员已经找到造成北俄罗斯航空821号班机失事的原因，那就是飞行员的失误造成的。副驾驶员没有能力处理引擎推力不一致的问题，并且主驾驶员慌忙接手控制以后，又意外看错姿态仪，操作飞机往左倾斜，这直接将飞机带入深渊之中。最最重要的一点，主驾驶员在出事前竟然喝酒了，而且还达到醉驾标准，这机长太不负责了。此报告一出，俄罗斯航空立即对此做出调查，坚决不用技术不过硬的驾驶员，并且严令驾驶员严格要求自己。最后，请喝酒了的朋友们一定在家老老实实待着，等酒醒了再出去活动，千万不要害人害己。